我叫陆娇，是陆家的养女。陆家把我送进亚洲第一监狱——玄天监狱。我在那里强睡了一个男人，后来那男人提前出狱，我们也断了联系。这些照片上都是和傅然相亲的女人。这是林家小姐，听说她跟傅然相亲之后，精神失常，住进了精神病院。这是慕容家的老幺，听说他和傅然相完亲的当晚就自杀了，现在还在医院住着呢。娇娇，别怕，我们会保护你的。你说你要是早点来联谊，我们也不至于把你送进玄天监狱里反省。没想到我相亲的对象就是当初监狱里被我睡的那个男人傅然，只是我现在不是以陆娇的身份，而是以我双胞胎姐姐江佳的身份和他相亲。大家入座吧，大家入座。娇娇，没事的叔，既来之，则安之吧。怎么要我一个个的请你们入座？哎，不敢，不敢，不敢。阿然，她是江娇，是你的相亲对象。跟我相亲的女人，不是疯了就是残了。你确定要继续？他没认出来我，只有依靠他的权势，我才能顺利复仇。好了，阿然，你别吓着娇娇了。别忘了，你早一天结婚，就能早一天见到你妈的遗嘱。好啊，我正好缺个女人玩玩，不如今晚你跟我睡。这要是答应，明天只怕是要去给娇娇收尸了。这还没结婚呢，不太好吧？这是要喜事变丧事的节奏啊！是啊，阿然，怎么？你怕我把她玩死？怕就滚！哎呀，好了好了好了，你想怎么样就怎么样吧。还不走？想让我抱你啊？他的血闻起来很好喝的样子，努力装小白兔还真是辛苦呢。傅先生，傅先生，放开！只要你能从我手里活下去，我就娶你。我会努力的。现在还玩掐脖子的戏呢，真老套。去洗澡。好的，傅先生。2周前，我在玄天监狱与从小失散的双胞胎姐姐江娇重逢，她被江家逼入监狱后惨死。临死前，姐姐央求我用她的身份出狱报仇。你知道吗？人的血管是不会骗人的。再装水，就把你的皮扒下来，做成床单。我知道错了，傅先生，我以后都睡沙发。
你没死！哎呀，太好了！我以为开门就看见你的尸体。合着你是来替我收尸的？太好了，娇娇，你是第一个让阿然动了心思的人。可是他对我很粗暴啊。阿然小时候啊，经历了太多众叛亲离的事情，所以啊，他现在才这么偏执过激。好在像他这样的人，只要他认定了你，你就是他的全世界。疯批搞纯爱，哼，有趣。我看得出来，阿然对你跟别人不一样。只要你们快点生个孩子，这样一切都稳妥了。我知道了，奶奶。走吧，阿然在下面吃早餐，你下去跟他培养一下感情。嗯。哎，睡得好吗，宝贝？我睡得很好，傅先生。可是我睡得不好，你说怎么办？那我改。过来。我不喜欢被人敷衍的感觉，你最好想清楚再回答。今晚听你的答案，敢乱跑的话，会死。我知道了，傅先生。江小姐，先生让你在这里反思答案，哪儿也不能去。我知道了，你们先下去吧。我在玄天监狱16年，才明白一个道理：有时候不怕死，才不会死。喂，喂，姐，今晚你还来吗？来，不错啊，向恒，易容化妆技术有进步了。过奖了，冬姐。哦，不对，现在应该叫你交警。这上面的地址你帮我跑一趟，把里面的金条拿出来换成钱给我。好的。娇姐，你有没有想过放弃复仇啊？直接拿钱跑路？毕竟现在玄天监狱那边很多人都在调查你的行踪，你又跟在傅然那个活阎王身边，随时都会没命的。他身上有我想要的东西，再说想杀我的人这么多，在他身边我更安全。副总，那个女人是江娇。江小姐画成这样，副总竟然能认出来，她这是在给我戴绿帽。正常人根本没法从这个房间逃出去，除非江小姐会传说中的缩骨功。缩骨功，她竟然不是无趣的小白兔，有意思。哪在？叫什么名字？盛情。过来。哎呦，爷，我下班了，赶着回家奶孩子呢。能喂饱吗？不奶孩子了。
让他爹奶。副总，人带来了。副总，我真的不知道陆娇在哪里啊。夫人在找我。8年前，她在玄天监狱被我强睡，现在找我，是想报仇吗？抱歉啊，没看见。副总，不要！副总，陆林，今晚我有兴致可以陪你，但是你不要挑战我的耐心。不敢，副总，副总。一峰，没看到陆先生都冒汗了吗？还不赶紧招待一下？我的错，副总，马上安排。是副总，副总。过来。怕。幸好这个疯子不知道陆娇就是我，不然我非被他生吞活剥了不可。放心吧，我很温柔，除非你敢骗我、背叛我，我就把你做成标本，放床头柜上，天天欣赏，全裸的那种。爷，说的哪儿的话呀？我怎么敢骗您、背叛您呢？最好是。我都说。陆娇是杨澜给我们家小姐陆芊芊喝血的。她从5岁到10岁，每周都会放血，1次1碗。直到她10岁那年，陆家发生了很多奇怪的事情，陆家人怀疑是陆娇干的，就把她扔进了玄天监狱。在那个鬼地方，她应该早就死了吧。给我跪好了！副总，该说的我都说了，求求你放过我吧。你说这一碗血到底有多少？不如你让我实践一下。不要，我不想死。副总，副总，一个5岁小女孩都没死，你怎么会死呢？副总，不要，副总。不要，不要，副总，副总，副总，接满了。这不是没死吗？你有看到什么吗？没有，方才我突发眼疾，瞎了，什么都没看到。一峰，回家。副总，江小姐那边怎么处理？玩几天再杀，但如果她敢乱跑的话，我就把她抓回来，玩了再杀，杀了再玩，直到她身上没一块好肉为止。开慢点。好的，副总。
我是第一次，帮我。你叫什么？我叫陆娇。所有人都说你死了，可我怎么就不信呢？就算你死了，我也要把你的骨灰挖出来吃下去，和我融为一体。副总，江小姐已经赶回房间了，她还以为刚才的易容没被我们发现。查一下江娇，她刚刚的表现过于平淡了。好的，副总。1刻钟后，让她到我的房间。他看起来好像比当年还猛。再看，就把你眼珠子挖出来，喂给你生吃。过来。傅先生，你弄疼我了。这世界上有很多人戴着面具生活，而我最喜欢把他们的面具连皮带肉撕下来，然后让他们生不如死的挣扎。江娇，你的面具之下藏着怎样一张脸呢？露馅了吗？傅先生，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我奶奶找你了吗？奶奶她找我说，让我早点和你生下傅家的继承人。你也配？你要是敢生，我就把你的肚子剖开，挖出来，让你生吃。你就没有话对我说吗？没有，傅先生。坐到沙发上去。哦。这边。你的答案我不喜欢，就罚你今晚看着我睡。你要是敢睡1分钟，我就把你的手指切下来，放进沸水里煮1分钟。好的，傅先生。没想到傅然睡着后，也只是个惹人怜爱的大男孩。我没睡，我只是在看自己的脚。哦，是吗？那不如把你的脚切下来，也让我看看，到底有什么好看的。傅先生想要的话，我自然愿意给。只是脚切下来之后，我就没有办法再随身伺候傅先生了，就容他在我身上多待几天，成吗？娇姐，明天晚上江家在海天盛宴举办了宴会，欺负过你的人都在。
帮我准备礼裙，我要盛装出席。人来了。好久不见。是啊，她是谁啊？好美啊！江娇，听说江家的女孩从小就要被培训让人飘飘欲仙的技术，好嫁入豪门。对呀。娇娇，你竟然没完好无损。是有多想替我收尸？不过，夫人睡你了吗？没有。哎，那你也别在一棵树上吊死了。今晚多结交几个权贵富商，趁早嫁入豪门。叔叔，我还是先不了。叔叔，你先去忙吧，我来劝劝娇娇。也好。娇娇，你说你何苦为了躲我去玄天监狱那种地方呢？难道那里面的人比我还猛吗？四哥，这么多客人呢，爸和叔叔最好面子了，你不知道吗？娇娇，四哥相信，迟早有一天你会乖乖爬上我的床的。江哲，你可不能死得太快，等我慢慢折磨你。呀，姐姐，你怎么回来了？难道被傅然退货了？哪里的话，倒是姐姐知道妹妹想要卖给傅然，但她不要。你怎么江娇从玄天监狱回来就换了个人一样？姐姐，妹妹送你个见面礼。呀，姐姐可要注意了，在这种场合，要是裸奔的话，就没人会要你了，妹妹会难过的。江小姐，她怎么？副总，需要我去帮忙吗？再看看，江娇，我等着你在我面前亲手把面具扯下来。江小姐，我姓贾，我们之前见过的。我带你去换衣服吧。原来在这儿等我呢。不用了。这里是监控盲区，你要是消失了，也没人会知道。跟老子走。我知道了，贾先生。第二顶。副总，什么第二顶？绿帽。那个老穷丑是谁？贾长生，非常有钱，不过爱玩狠的。他曾经在这里把人弄残过，现在他订房间酒店都会提前装监控。哦，有意思。走，去捉个奸。贾先生，我求您放过我吧，我有未婚夫的。傅然，他不是要跟你退婚了吗？听说他到现在都还没睡你，他是不是不行啊？放心，哥哥会好好疼你的。贾先生，我求求您放过我吧。这才是哥哥的乖妹妹嘛！我跟你爸都把价格谈好了，你一退婚就嫁给我。贾先生，你这样，我未婚夫会生气的，他生起气来很恐怖的。牡丹花下死，做鬼也风流。再说了，我就不相信傅然他能因为你这个弃妇得罪我。不要打我，我怕疼。不疼的，等一下哥哥要把你扒光了，用皮鞭打在你的身上，会很爽的。宁风，去开门。等一下，副总，看，哎呀！
贾先生，你怎么突然被绑在椅子上了？赶紧把我放了，否则我让你江家吃不了兜着走！你干嘛？当然是干你呀！别急，等姐姐把你的衣服扒了，再用刀割在你的肉上，会更爽的。姑奶奶，我错了，你大人有大量，饶了我吧。我可不是什么大人，相反，我的度量比结石都小。哼，夫人行不行我不知道，倒是你这个小玩意儿，以后怕是都不行。不要，不要！副总，这江小姐好像翻版的你啊。有意思，走，看看热闹去。以后要是再敢骚扰其他女孩，扎的就不是你的腿，而是你的命根子。不敢了，再也不敢了。傅先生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害怕。发生什么了？我也不知道，我的衣服被弄坏了。贾先生说带我来换衣服，可是不知道怎么了，他突然就发疯了，在自己身上划了一道道口子，流了一地的血，吓死人家了。这么说，你看见他脏东西了？傅先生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，你罚我吧。这夫妻俩都是演技派呀。好啊，那就罚你把眼珠子挖出来，我帮你洗干净，如何？省得你到处乱跑。不是的，我没有乱跑，是江家的人逼我来的。可是您看，江家的人找来的都是丑八怪，只有您最好看。喜欢吗？可以喜欢吗？哎呀呸！想想今天晚上怎么哄我吧，哄不好的话会死。江小姐，这是副总为你准备的。谢谢。那江小姐，我先走了。他干嘛送我个粉裙子？是想告诉我粉色娇嫩？这个大会要说都吃啊！你怎么在这儿？接你呗。来，贾长生呢？我来给妹妹送回礼呀。你倒数5个数，礼物就到了。香蕉，你在发什么疯？礼物到了。衣服怎么还掉了？你是你干的？这下妹妹怕是没有人要了，姐姐好伤心呢。贱人，你不是江江对不对？副总，我觉得江小姐很危险，需要把她送走吗？不用，不是她也会是别人。我倒要看看这个江娇在耍什么把戏。我让你查的怎么样了？江小姐生性娇弱，但因为受不了江家卖女求荣的做派，竟主动去了玄天监狱，2周前才刚回来。又是玄天监狱。审一下江家人，问问江娇从玄天监狱回来以后有什么异常，或者拿江娇的头发和江浙江西做个亲子鉴定。副总，难道您怀疑这个江小姐是假的？以防万一。你，我错了，傅先生。你最好不要让我查到你的底细，不然的话，我会抽了你的筋，剥了你的皮，再喂给我吃。傅先生，我保证不会有那么一天的。
敢抢我的话，要不是明天要带你回老宅，我真想现在就活剥了你。我错了，傅先生，疼。说吧，怎么哄我？我唱歌哄您睡觉，成吗？妈妈，你会永远陪在阿然身边吗？当然了。阿然该睡觉了，妈妈唱歌哄你睡觉好不好？好呀好呀，阿然最喜欢听妈妈唱歌啦。小宝贝，快快睡，梦中会有我相陪。小宝贝，我让你听了吗？小宝贝，快快睡，梦中会有我相陪，陪你笑，陪你泪，有我笑。又活了一晚，不知道明天回傅家老宅又会发生什么事情。啊，娇娇，晨光，你看你未来嫂子好看吗？很美。那我把它送给你，反正我的东西你总喜欢抢。奶奶，你管管哥，一见面他就凶我。再说哥这么说，嫂子多尴尬呀。傅先生，我是你的，谁也抢不走。好了好了，阿然，你爸爸找你，你呀先过去，我们呢就带着阿娇到处去转一转。再敢用那种眼神看我老婆，小心我把你眼珠子挖出来，当今晚的开胃菜。他叫我老婆？奶奶，你别理你哥。阿然，你也是，兄弟间整天就是打打杀杀的，你这是干嘛呀？奶奶，哎，阿然和傅晨光关系不是太好的样子。他们呐是同父异母的兄弟。晨光的妈以前是阿然妈妈的闺蜜，他们两个人呐就是四兄弟里面关系最差的。阿然兄弟几人成现在这个样子，都是他们的爹傅昭造成的。这个傅昭呢，推行的就是弱肉强食的教育方式。从6岁开始，他就逼着阿然他们接受一些特殊的训练，再让他们去完成一些危险的和残忍的任务。虎毒还不食子，傅昭舍得把儿子都培养成变态为他所用，怪不得能成为海市谥首。跟阿然关系最好的弟弟，也是呢和晨光同一个妈生的，就是在任务当中，他为了救阿然死了。小三的儿子为了救自己去世，傅然应该很痛苦吧？奶奶，离晚饭时间还早，要不我带嫂子逛逛庄园吧？好啊，娇娇，你呀就跟着晨光到处去转一转。可是没事的，你去吧。或许呢，你可以更多的了解阿然。我知道了，奶奶。这是哪儿啊？我爸的驯兽场。
而受就是我们。你带我来这儿干嘛？像嫂子这样娇滴滴的女人，一定没有见过兄弟相残吧？为了活命，兄弟之间弄得像仇人一样，特别有趣。当初我那个弟弟就是死在这里的。那时候我们都还是孩子，老三为了赢，装病把大哥骗到这里，故意触发机关，放出一只大狼狗。千钧一发之际，他竟然挺身而出，自愿当了大哥的替死鬼。在死之前，他一边流泪，一边让我们快走。你说他蠢不蠢？那时候，我跟我哥就站在我们现在这个位置，傻傻的看着我的那个蠢弟弟被一口一口的咬死，咬得皮开肉绽，生不如死。他说，生在傅家他很抱歉，死对他来说是件好事。真是蠢到家了！闭嘴！吵死了！在这个家里，所有人都在痛苦的活着，凭什么只有他可以解脱？凭什么？别说了。从那以后，我就爱上了抢我哥的东西。他用过的被子，我会偷来盖；他用过的漱口杯，现在我还用着。现在，我好奇，我哥用过的女人到底是什么滋味？嫂子，你。不如你跟我说说，你跟我哥做的时候，他的表情到底是什么样的？你，哥，哥哥，你越在乎的东西，我回起来就越爽。阿昭，这是娇娇，娇娇叫父亲。父亲，总是听我母亲提起你，今后阿然就拜托你照顾了。他脾气不好，你多担待。能跟他在一起，是我的福气。这是，我姓邱，邱泉，泉水的泉。你和阿仁一样，叫我阿姨就行。都是自家人，别生分了。邱阿姨，真乖。刘婶做的话梅排骨最好吃了，快尝尝。谢谢邱阿姨。都是自家人，别拘着了，吃饭吧。刚刚我带嫂子在庄园逛了逛，我们聊得还挺开心的呢。是吗？你们都聊什么了？我们聊了小四是怎么死的。哦，聊得怎么样啊？挺好的，就是嫂子觉得无趣呢。晨光，别提了。晨光，我们换个话题吧，邱阿姨会难过的。对呀，来，大家快吃吧。可是我不提的话，大家就会忘记我那个可怜的弟弟啊。傅昭默许一切发生，是为了看兄弟俩谁先破防。毕竟多余的情绪对于驯兽来说是无用的。晨光，你的意思是小四的死都是父亲错了吗？不是这个意思。我还以为你在埋怨父亲呢。傅昭这一眼宣告了，在这场对弈中，
傅晨光输得很彻底。他在维护我，确实有点意思。行了，吃饭吧。吃吧。娇娇，初次见面，希望你喜欢。谢谢邱阿姨。我也不知道该送什么，这样，这个别墅里面有很多画，你挑一幅喜欢的带回去。傅昭表面上随和儒雅，其实所说的每一句话都暗藏玄机，好让你主动在他面前暴露自己，从而决定如何对付你。谢谢父亲。这些话动辄上亿，就算我选了，怕是也没命带走。我选这幅。我选这幅。你为什么会选这幅？因为它最特别。你是怎么知道这幅画是双层的？因为原本那幅画的这儿写了未完待续，说明这幅画暗藏玄机，画家想让看画的人自己发现。原来如此，这是阿然18岁的时候画的。阿然，娇娇是你的知音，要珍惜呀。我研究了傅然这么多年，还抵不上一个想盘龙附凤的女人。娇娇，这别墅里其他的画，价值都是9位数以上，你再挑一幅带回去吧。不用了，父亲，我觉得眼缘比价值更难得。走，我带你回家。宝贝，抓紧了。怎么？你很有趣，奖励你跟我一起去死，好不好？夫人，你疯了！以前小四总爱黏着我，赶都赶不走。他临死前跟我说的最后一句话是，让我别内疚，死对他来说是解脱。所以每当我杀一个人，我就会觉得我是在救他。那幅画是小四死了之后我画的，那个时候我就决定，只要找到那幅画，谁就得陪我一起去死。夫人，宝贝，我知道你跟我是一样的人，所以别等婚礼了，你跟我一起去死，好不好？你不是还没有看到你母亲的遗嘱吗？傅先生，我想跟你结婚。你不想跟我一起去死吗？不是的，傅先生，我只是单纯的不想死。傅先生，疼。
先生，我先去洗澡了。他的身体总给我一种熟悉的感觉。一峰，查的怎么样了？回副总，江小姐和江西的亲子鉴定显示为亲姐妹，但江西说，自从江小姐从玄天监狱回来以后，就像变了一个人一样。一峰，你有没有觉得，甚至是同一个人呢？副总，您该不会是爱上江小姐了吧？一峰，看来最近我对你太容忍了。对不起，傅先生，我食言了。打点好人，去玄天监狱。是。陆娇，你就是死里面了，我也一定要把你的骨灰带回来。傅先生，沙发……上床去睡。可是我不配睡床。以后配不配，只能我说。好的，傅先生。你在玄天监狱的时候，有没有见过一个叫陆娇的女人？没有。是吗？我怎么感觉你不仅见过，还和她很熟呢？傅先生，我真的没有。所有人都说她死了，不如你下去帮我看看，她在不在？傅先生，我快喘不上气了。今天我很高兴，就算你骗了我也没关系，但下次可就不一定了。傅先生，我真的没有骗你，现在不会，以后也不会。哄我睡觉。哦，好的。有一轮弯弯的月亮。阿然，答应妈妈，以后阿然娶的女孩子一定要是阿然全心全意爱着的，好吗？知道了，妈妈。阿娇摇着船，唱着古老的歌谣。傅先生，您睡了吗？傅然被送到玄天监狱，应该发生在小厮死后不久，也就是说，我在他最绝望的时候强睡了他。以他的尿性，非把我剥皮抽筋了不可。看来留给我的时间不多了。事情办好了吗？都办好。对了，娇姐，你让我找的那块玉观音翡玉，明天夜兰酒吧给你。还有，陆芊芊也会来。明晚8点见。小娇，陈叔只求你一件事，如果你能出去的话，帮我找回陈家的传家翡玉。如果没有在玄天监狱遇到陈叔，也不会有今天的我。可惜，陈叔永远留在那里面了。小姐，
个人有个人的命，你别太难过了。你有查到是谁把陈叔送进监狱的吗？小娇，如果你真的想帮我报仇，出去之后就嫁给海氏富家傅然，他身上有你想要的答案。应该和傅家脱不了干系。陆芊芊，我还没去找你，你倒是自己撞到我刀口上来了。向恒，把卫生间那边的灯光停20分钟，然后到门口等我，我办完事就出来。好的，娇姐。副总，和您猜的一样，江小姐真的在这儿。副总怎么跟江小姐肚子里面的蛔虫似的？查一下向恒和他的关系，还有那枚玉坠的来历。好的，副总。芊芊，你刚晋升人气小花，网上铺天盖地都在说你小时候喝你家养女的血续命，这事儿是真的吗？芊芊，她生下来就是为你续命的，听话，喝了她的血，你的病才会好，陆家才会转运。真的呀，有些人他就是天生贱命，就该被人剥皮放血。那你就不怕他回来报复你啊？他早就死在玄天监狱了，就算是他的鬼魂回来，我也能让他灰飞烟灭，永不超生。哦，陆娇，你是人是鬼？当然是鬼啊！你们陆家坏事做尽，阎王特许我还阳，来取你狗命！有鬼啊！救命！不关我的事，求求你放过我，不是我。你刚才不还说我天生贱命，想让我灰飞烟灭吗？现在恬不知耻的向我求饶干嘛？不是我，是我爸逼我和你的亲，不是我，不是我，不是我。放心，你和你爸一个也逃不了。你想干嘛？当然是喝你的血呀！哎，快看看怎么回事！快下来，快下来！鬼啊，这是！芊芊，是陆湘，陆湘，他回来复仇了，他回来复仇了！你为什么肯定是陆娇？只有他会戴小鹿面具，救救我，救救我！傅先生，怎么了？你在哪儿？我在家呢。我半个小时到，你要在。知道了。江娇、陆娇，你们到底有什么联系呢？娇姐，不如你现在逃吧，去过你想过的自由自在的生活。这才哪儿到哪儿？我从地狱爬上来，不是来跟这些人小打小闹的。小恒，不用担心我，不过你要开快一点了，不然我真的性命堪忧。保证完成任务。自由，对于我这种活在黑暗中的人来说，是一种奢求。他这一天天的，比我还忙。一会儿把他带到审讯室。好的，副总。记得他坐上电椅之后，把电椅的电源断开。副总真是死鸭子嘴硬，每次都说着最狠的话，却始终舍不得伤江小姐分毫。收到，副总。副总，求你饶了我的狗命吧！江小姐，我们过去吧。殷先生，我应该没有惹到他吧？这个我也不知道。不过江小姐，你若现在不过去，只怕傅先生一会儿会过来亲自请你。
快来，宝贝。傅先生，别急，宝贝，陪你玩个游戏。傅先生，我是做错什么了吗？为什么要这么对我？宝贝，哦，不对，我该叫你盛情还是陆娇呢？傅先生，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宝贝，再说谎话会死的。现在我问你答，你和陆娇是什么关系？我们是一对双胞胎姐妹，妈妈跟我说过，为了让我们摆脱江家卖女求荣的命运，生下我们的时候，她悄悄送走了妹妹。最高级的撒谎方式，就是我说的都是事实，但主谓颠倒，避重就轻。我一直不相信这件事情，直到1年前，我在玄天监狱看到和我长得一模一样的他，那时候他已经病入膏肓，不久后便死了。从那之后，我就下定决心，要让所有伤害过我们姐妹的人血债血偿。这么说，你真的是江娇喽？可是你妹妹偷走了我的心，不如你替她还，如何？难道傅然找我不是为了报强睡之仇，而是因为喜欢我？怎么可能？好，但是我这个人不喜欢强迫人，所以你爱我吗？不爱。测谎仪是通过呼吸、心跳和血液的变化给出判断的，所以我咬破舌头，用痛苦操纵了他的结果。傅总，江小姐说谎了，她爱你。我还有一个问题要问，你接近我是为了什么？你的身份会让我的复仇更顺利。你的胆识我很喜欢，走吧。怎么，今天晚上你跟我睡？江小姐，傅总让你陪他睡觉呢。谢谢，傅先生，我自己可以。总有一天，我会让你心甘情愿对我坦白一切。下个月5号，我们结婚。这么突然吗？那天是我妈的忌日。江家、陆家，还有吗？你的仇人，还有把陈叔送进玄天监狱的人。没有了。好。宝贝，今晚我可以提前对你使用一下合法的夫妻权益吗？傅先生，
我害怕。哦，那不如我跟你讲讲我跟你妹妹在玄天监狱做的细节，让你放松一下。傅先生，我爱你，我接受不了在床上听你讲和其他女人的事情。傅先生，我可以容忍你骗我，但是唯独你爱我这件事，你敢骗我的话，会死得很难看。所以，副总，您的意思是，现在的江小姐其实就是陆娇？不然呢？你以为江家能培养出一个飞檐走壁、嗜血又变态的女人吗？那这么说，江小姐和副总您还真是绝配啊！副总，我们还去玄天监狱干嘛？去取他姐姐的骨灰。没想到，在我有生之年还能见到副总这么温柔的一面。对了，副总，我查到那枚玉观音吊坠的主人陈景天，他和江小姐是在玄天监狱认识的。江小姐的功夫很有可能是他教的。继续说。江小姐是陆家人从玉德福利院收养的。这个福利院表面上是慈善机构，实际上却利用这些孩子谋取巨大的利益，而且还会虐待他们。不过11年前，玉德福利院被一场大火烧成了灰烬，那些人渣大都死在了那场大火里。很多人说是那些被他们害死的小孩冤魂回来索命来了。冤魂索命，有趣。陆娇是11年前被送进玄天监狱的。副总，您怎么知道？看来他从小就喜欢玩这些把戏，这几天看好我老婆。还盯嘞，明明就是让我派人保护江小姐嘛。好的，副总。你爱玩阴的，我爱玩阳的，江娇，我们真配。娇姐，陆芊芊被你弄得疯疯癫癫的视频在网上引发了热议，最近啊，她都不敢出门了。哦，对了，还有她爸，最近不是在竞争能源部部长吗？也因为这件事儿降低了不少支持率呢。陆枫迷信，今晚我就过去把火烧得更旺一些。娇姐，夫人她带人把玄天监狱围了，说是想让他们交出你的骨灰。他疯了吗？虽然那是真正的江娇的骨灰。娇姐，你到底对夫人做了什么呀？让她连你的骨灰都不放过？就是把他强睡了。啊，那是他的第一次。什么？感觉怎么样？他看上去很猛哦。超爽！娇姐，你吃的也太好了吧！奇怪，陆枫一向谨慎，但今天他这家里怎么连一个人都没有啊？这是刘天使，我已经刻满1001个响头了。陆娇的鬼魂还会来索我的命吗？现在你就上去，把我这枚符咒放在枕头底下，睡上7个小时。至于他放不放过你们，就要看你们的诚心了。愣着干嘛？还不快去！是他，是他，是他，是我爸逼我喝他的血的，不是我，不是我，是
是我爸逼我干的，是我爸逼我干的。白眼狼，我做的这一切都是为了谁？不是我。放心，只要你们按我所说的做，我可以压制住他的冤魂，保你陆家安宁。刘天师，有什么办法可以一劳永逸？比如直接让陆家的冤魂永不超生？有倒是有，就是代价有点大。但说无妨。献祭，只要把陆家怨恨之人的肉身献祭给他，怨念消散，他便会魂飞魄散，你陆家的气运自然就扶摇直上。嘿，不必了。不过还是谢过刘天师。哎，收人钱财，替人消灾。那我就先告辞了。怎么感觉有了这个刘天师，都不用我亲自动手了一样？睡这么死？放心吧，陆家的人都被我下了迷药了，不会醒的。你别紧张，要想告发你，刚刚在灵堂就已经把你告发了。你是什么人？和你一样，向陆家讨债的人。不过我的计谋可比你高明多了，你有兴趣听一下吗？你说。就是。叫你多少次了，猪都听会了。等着，我马上回来啊。江小姐，我这边有点急事，不如我们加个微信，在上面聊。你放心，我不会让你失望的。行，看在你这么疼老婆孩子的份上，想必也不会耍我。那是自然。这两口子微信人的语气简直如出一辙呀。喂，江小姐，我是应风。副总受伤了，今晚要麻烦你照顾他。我马上回来。副总，我按照你的指示做了，一切顺利。副总，你为他做了这么多，为什么不告诉他呢？他没有心，不过我会让你长出来一颗只爱我的心。嫂子，好巧啊，自己一个人在这儿，我哥也太粗心了吧，就不怕歹人把你掳了去，先奸后杀吗？嫂子力气挺大呀。你要疯去其他地方疯，别在我面前发癫。原来嫂子是小辣椒啊！我真是越看越喜欢。还愣着干什么？快上啊！你是谁？到底什么目的？下到傅家的目的是什么？我是你嫂子，嫁到傅家是教你做人。傅晨光，小四的死，你不敢跟罪魁祸首叫板，只敢对傅然撒气，真是懦弱又可悲。你怎么弄成这样了？去玄天监狱，去陆家的骨灰。我害怕他一个人太孤单，看到我们两个如此甜蜜，到时候冤魂缠上你，可就不好玩了。不管怎么样，傅先生，谢谢你，让我们姐妹团聚。一定很疼吧？
这是我第一次看到你真实的眼泪，我很喜欢。像醉了仙的他，怎么都放不下。算了吧，遇见最危险的他，怎么都不能够拒绝。这深情喜欢。老婆，我们走吧。可是，你的伤……我很强。你的妹妹陆娇也很强。我们两个是在玄天监狱认识的，她好猛的，一把把我拉进过道，按在墙上，然后一把抓住我的手，塞进她的衣服里。别说了。为什么不能说？她都给我留下心理阴影了，以至于这些年我都没有碰过其他女人。不如这笔账你替她还了吧。现在没有江郊，没有陆郊，只有你和我，好吗？没有停留，消失海尽头，贪玩宇宙，或是天空，叫我却还是傅先生，总结在海的牢笼。要乖，重叫。老公。打碎懵懂的梦，我心中。副总，我已按照你的指示，让陆家破产了。陆枫名下的资产也已经被冻结查封了，陆家宅子也限他们3日内办空。陆枫已经同意刘大师献金了，就在今晚。还有，昨晚你弟弟带人找江小姐麻烦，反被江小姐教训了一顿。我派去盯梢的人就没有出手。这样啊，挂了。People say I'm indecisive, 'cause I'm like yes and no. Wait, I don't know. I think I'm dying. Hold up, I'm invincible. Yeah, I'm like yes and no. Wait, I don't know. I'll pull you closer to me, and I'm pushing you away. 'Cause I'm like yes and no. Wait, I don't know. I think I'm dying. I'm invincible. Yeah, I'm like yes and no. Wait, I don't know. I'll pull you closer to me, and I'm pushing you away. 张小姐，陆枫同意献祭，今晚8点我们不见不散。陆枫怎么会突然同意献祭？我操，乔姐，好消息，陆家一夜之间破产了。难怪，对于陆枫这种人来说，亲情哪有权和钱重要？没想到进展得如此顺利，那我只能提前部署逃跑计划了。我现在来找你。第2次，吃干抹净就跑路，江角，有种了。
刘天师，我照你说的那样做，真的可以逆天改命，重回巅峰吗？你选择大义灭亲，自然可以消除他的怨念。我再帮你做点法事，你的运势必可一柱擎天。我为他付出这么多，也到了他该偿还的时候了。陆先生，我劝你三思而后行。家人不在了，再大的福报，也无人陪你享受。一个人若是看惯了山顶的风景，是无法忍受在泥潭中打滚的。那我就先告辞了。慢走不送。芊芊，你别怪爸爸狠心了。爸，你要干什么？芊芊，你现在疯疯癫癫的，活着也没有多大的意思。刘天师说了，只要你把喝下去的血还给陆家，我们陆家就能重回巅峰了。爸，你要放我的血？爸，我不想死。不，没事的，芊芊，把这杯水喝了，睡一觉，醒来什么都不用害怕了。陆枫，你混蛋！我是你女儿，你怎么能这样对我？不要，不要，我不要死！救命啊！喝了它，喝了它。这么一出大戏没有观众，太可惜了。我的女儿芊芊，陆桥，你是人是鬼？像你这种杀女改运的畜生，还怕鬼？哦，对了，献祭的事情呢，是我让刘天师做的。是你整垮了陆家，杀死了芊芊。不对哦，你的女儿陆芊芊可是你一刀亲手杀死的。我要杀了你！举头三尺有神明，就算没有神明，也有因果。陆枫，你的因果到头了。我就算死，也要拉你做垫背的！有时候，用来杀人的刀，能杀死的只有自己。你怎么来了？来收你欠我的因果。赏脸跳支舞吗？荣幸之至。老规矩，我问，你答。你是陆娇？是，不过你是从什么时候开始怀疑的？我的身体只会对一个女人起反应。我们见面那晚起，她好像就替我认出了你。
它的味道和那个女人好像。我戏耍江西和陆芊芊的消息是你压下去的，甚至刘天师和陆家破产也是出自你的手笔。当然，全世界只有我可以欺负你。所以你拼死去玄天监狱取骨灰，真的就是为了让我们姐妹团聚？宝贝，我的人设实在不适合这种煽情情节，不如我们聊点血腥的，比如你爱我吗？可以爱。我的宝贝真聪明，你回答爱或不爱，我都会割掉你的声带，砍掉你的双腿，将你永远留在我身边。所以你不会离开我的，对吗？不会，你疯我癫，我们注定只属于彼此。你的答案我很满意，奖励嘛，江家那几个人头送给你，当新婚礼物，好不好？这将是我收到的最喜欢的礼物。所以你会一直爱我，永远爱我，不离开我，对吧？可是傅然，我的字典里没有永远这个词。娇娇，阿然，快过来！来，是个好事情。娇娇，阿然，快坐。得好好庆祝一下。既然呢，娇娇和阿然都领了证，你们江家呢，在彩礼和酒宴上面有什么要求，尽管提。没要求，我们又不是卖女儿。娇娇是我最喜欢的孩子，她只要能幸福就好了。是吗？我在江湖的称号你没听过？你就不怕我亲手杀了你的宝贝女儿？哎呀，别听阿然瞎说，他那么疼娇娇，怎么舍得呢？夫人，注意分寸。傅先生，我们江家的女儿生来就是要学会伺候老公的。娇娇她既然选择嫁给您，我相信您一定会善待她。至于其他事情嘛，我们无权干涉。对呀，傅先生，您看着办吧。姐姐能嫁给傅先生，那是她几辈子修来的福气。就算傅家教训姐姐，那也是姐姐有错在先。娇娇，你这是干嘛？一点规矩都没有，快回去坐下。我老公说要送一个人头给我们的婚礼助助兴啊。你们几个，我选哪个好呢？我就说嘛，乖乖女怎么可能博得我哥的欢心嘛？嫂子，原来你跟我哥一样，都是变态啊！晨光，你少说话。娇娇，你叔叔对你比较好，你选他啊。娇娇，叔叔没几年活头了，你跟你四哥和妹妹寒暄寒暄。姐，我们可是亲姐妹。四哥，你不是说要让我乖乖爬上你的床吗？你去外面等我，我马上就来，好不好？不是，傅先生，你听我解释。殷风，你没听见吗？江先生说要亲自解释，还不把他请出去？是。
饶命啊，傅先生！这个解释不够动听，我喜欢更惨、更悲壮一点的。收到，副总。副总！饶命啊，副总！老公，我怎么觉得只有一个声部的话，也太单调了吧？不是的，傅先生，他是假冒的，他不是江娇。那又如何？我娶的是他这个人，又不是他的名字。既然妹妹这么着急开嗓的话，那你就去给四哥当和声吧。不要，姐姐，我还不想死！不要！放心，死不了，就是会有点疼。不要！傅师少，傅老太太，你救救我！今天这不是喜宴吗？阿然发疯的时候，谁都没法让他停下来。怎么了？发生什么了？哼！放心吧，我哥有分寸。这一家子都是疯子。我觉得这个演奏不够动听，不然你们二位出去合奏。别！不要！副总！副总！你们吓到我老婆了？难道你们也喜欢唱歌？夫人，够了！嫂子，你不进军好莱坞，简直太可惜了。傅师手、傅老太太，宣布凤云清女士遗嘱的时候，除了傅然和他妻子，其余人不得在场。我还以为你不会结婚了呢，这个委托会变成我职业生涯中的滑铁卢。如果没有这个遗嘱，我确实没打算结婚。凤女士猜到了，她说让你结婚，只是想让你打开心门，别错过那个你愿意与之共度一生的人。如果遇不到这个人，也无需强行绑定，害了自己也苦了别人。哎，不知道为什么，好感动，夫人。这一刻，我突然不想走了。展信安好，我是阿然的母亲凤云清。我们从未见过，但我对你充满了感激。感谢你愿意在这个灰暗的世界里陪阿然走一段路，甚至走完整个生命。你妈妈她很爱你。我也很爱你。我给你准备了2份礼物和一栋别墅，那里有阿然的过去，你可以管教他。你去看了就懂了，里面有你需要的工具。亲妈帮儿媳算计亲儿子，凤阿姨一定是个很有生命力、很有趣的人。你会在这里遇见过去的阿然，请你爱她、善待她，因为这个时候，你会是唯一能救赎她的光。过去的阿然，这是什么意思？我叫陈景天，与阿凤从小情投意合，奈何家世悬殊太大，我只能亲眼看她嫁人。后来阿凤老公傅昭出轨，我们决定在一起，傅昭却不肯放阿凤走。如果我遇到危险，那一定就是傅昭干的。
把陈叔害死的人是傅昭，也就是说，我跟傅然现在是仇人。你应该谨遵遗嘱，跟我共度余生，差1分1秒都不行。你这个人没有心，都这个时候了，还想着离开我？我没有，既然你没有心，那我就把我的心挖出来，放进你的胸膛。不过这样子的话，你就是孤家寡人了，因为这个世界上除了我，没有人会爱你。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周姐，不过我现在已经看开了，既然你不爱我，那我就让你恨我一辈子。不要！夫人，不要！我哪儿也不去，我陪着你一辈子。你是在用你的爱可怜我吗？舅姐，别管我了，当初要不是你，我这条命早没了。义父，你夫人，放了他，还有外面我安插的人，我随你处置。都放了，带走。老婆，既然你学不乖，那我就玩点野的。夫人，你放开我！是你让我放开的，我听话吧，宝贝。老婆，你还是和监狱里一样猴急，这下你总算跑不掉了。夫人，不要这样。夫人，我们之间的阻碍太大了。我们之间唯一的阻碍就是你不爱我这一点。不过我可以等。老婆，不如你帮我生个孩子吧，我会学着如何做一个好父亲。阿然，如果有一天我杀了你在乎的人，你还会爱我吗？所以，傅昭也是你的仇人。我
我在玄天监狱的时候，特别想死，但是我遇见了你，我在你眼里看到了跟我一样的痛苦，我那个时候就觉得，活着好像也没那么痛苦。答应我，不要杀他好不好？我不想失去你。总觉得你会喜欢。我很喜欢。老婆，比起让你爱我，我更想你，我更想要你活着，忘记一切，自由自在的活着。等我睡着之后再走好不好？陪我最后一晚。好。答应我，如果你怀了的话，生下来，然后回来找我，不然我就全世界通缉你们娘俩。阿然，我好像开始有点爱上你了。老婆，我感觉我又醒了，我们再来一次好不好？今天早上各大媒体突然发表了很多您和副市首的报道，说您是他的黑手套，没有您的暗箱操作，就不会有他这个尸首。我怕。我知道了。来得挺快。少爷，老爷子让您回祖宅一趟，有要事相商。娇姐，你走都走了，为什么还要特地回去看一眼这个别墅呢？难道你还是放不下傅然？你会在这里遇见过去的阿然，请你爱他，善待他，因为这个时候，你会是唯一能救赎他的光。好奇吗？过去的夫人是一个怎样的人呢？好奇呢，是爱的开始。你要当心了，傅然，他不值得你爱。不，他值得，只是我们有缘无分。喂，太太，副市首可能要对副总动手了。发生什么事了？副市首本就是一个疑心重又爱面子的人，现在外界有太多声音弹劾他是靠儿子上位，他不会允许这种舆论存在。可他们毕竟是父子，亲情、爱情，这世上的一切，在副市首眼里，远没有权力来的更重要。阿然兄弟几人成现在这个样子，都是他们的爹傅昭造成的。我爸的驯兽场，而兽就是我们。阿然小时候经历了太多众叛亲离的事情，所以他现在才这么偏执过激。你会是唯一能救赎他的光。老婆，比起让你爱我，我更想你，忘记一切，自由自在的活着。迎风，你能
带我去他身边吗？你能带我去他身边吗？可以的，太太。副总没爱错人。我在绿林小区4单元。娇姐，你疯了吗？你都准备好去过你想过的生活了，他傅然的生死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向恒，我好像爱上他了。一想到他会死，我心里就好难受。能让你哭成这样，姐夫他一定是个很好的人。你去把他接回来以后呢，让他下次啊，不要再拿枪指着我了。阿然，你既然已经结婚了，就和娇娇好好过日子，就别再过打打杀杀的生活了。哦，你想让我把兵权交给傅晨光？现在到我这里投诉你的人太多了，等风头过了，我再让你重新掌权。那不如让我猜猜，我交出兵权之后你会做什么？哦，你会把消息告诉我的仇家，然后让他们替你杀了我吗？哥，你怎么能这么说父亲呢？父亲和我一样，最爱的就是你了。嗨，傅晨光，我们都是他养的一条狗而已，要是不想要了，随便让人处决了就行。今天是我，明天可能就是你。阿然，我最不喜欢的就是你这点，很多事情大家都心照不宣，只有你非要捅破这层窗户纸，弄得大家都下不来台，多尴尬！乱说话是要接受惩罚的。你和娇娇伉俪情深，我想如果一会儿废了你的话，她也好把你接回去，好好的照顾。你要是敢动他，我不介意下去和你做父子。哼！哎，哥，过了啊！怎么能为了一个女人对父亲不敬呢？父亲，傅晨光，不如你帮我问问他，你把他当老子，他把你当儿子吗？迎风，傅昭说傅然会废了的话，是什么意思？每次傅总不听话，傅昭都会用他的心变折磨他，调教他，直到傅总重新变得听话为止。心病？小四，哥，你看你又把父亲给惹生气了。大家都是一家人，何必呢？一家人，我曾经也奢求过让你知道什么是一家人，可是我现在才知道，人性这个东西，有就是有，没有就是没有。你的心是冷的，你的血也是冷的。不然，今天的你太嚣张了！不要这样！哥哥，你等等我，你别不理我呀！知道是我妈妈抢了你妈妈没关系，可是你可以让我喜欢你吗？我们两个一起玩。妈妈不会死的，妈妈会一直陪着阿然的。不要，阿然，原谅妈妈要食言了。还有妈妈，不要活在仇恨里，要自由自在的生活，好吗？阿然，如果有来生，你愿意让我再做一次你的妈妈吗？阿然，妈妈爱你。妈，小四，回来，你们回来。阿然，我告诉过你多少次了，人一旦有了软肋，就会变成废物。这么多年了，你是一个字也没听进去啊！我没有软肋，我只是比你有血有肉而已。哼，哦，是吗？如果不是为了救你，
小厮根本就不会死。如果不是为了你，你母亲早就可以远走高飞，根本就不会郁郁而终。夫人，你的存在就是为了让在乎你的人都为了你而死，这就是你口中的人性吗？就是杀死小厮的凶手，就该跟他一起去死。福哥，妈妈不会死，我爱你，妈妈会对我来说是件好事。老婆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来接你回家。他额头很烫，迎风，你先带他上车，我马上就来。好的，太太。傅昭，你拿我威胁你儿子，你还是人吗？我的好儿媳，你这么跟我说话，太没有礼貌了。对了，你不是阿然的灵魂伴侣吗？现在我把她送你了，不过能不能够躲开仇家的追杀，那就要看你们的本事了。放心，我还等着收你的命呢。太太，我们去哪儿？现在副总和我那儿都不太安全。迎风，你不用管，我带傅然走。不行，我是副总的专职助理，副总现在状态不对，他需要。迎风，傅然现在昏迷，我又信不过你，对不住了，你走。太太，稍后我会将徐医生的电话发给你，他是副总的私人医生，信得过。副总有什么突发情况，你直接跟他沟通就行了。谢谢你。太太，是我要谢谢你，没有抛下副总。我答应过他母亲，会爱他、善待他，一辈子。徐医生吗？我是傅然的妻子江娇，傅然出事了。哦，我听他提过你，他出什么事儿了？傅昭给他放了他妈妈和小厮的录音，他受刺激昏倒了。他现在浑身发抖，冒冷汗。我叫他偶尔会有回应，但就是醒不过来。他这个状态会持续4到12个小时，你最好现在就把他绑起来，免得他醒过来伤到你。什么意思？他醒过来会短暂性的忘记所有人，只记得他愿意记得的部分记忆，并且会出现类似于精神分裂的症状，可能会变得非常残暴、糟糕。你的意思是说，他会忘记我？但也不用太担心，你绑着他，过段时间他就会恢复了。过段时间是多久？短则个把月，长的话最好整镇定剂，要是他失控的话，也好应对。好，我知道了，谢谢徐医生。喂，向恒，你帮我买点镇定剂，我一会儿给你地址。娇姐，是出什么事情了吗？没事，挂了。阿然，不要忘记我，好吗？老婆，不要离开我，我只有你了。好，我再也不离开你了，就让我们两个小苦瓜好好相爱吧。想死啊！不要死！不要死！不要死！阿然，就算你变得暴躁，也不能家暴，我怕疼。阿然，阿然，你快点好起来好不好？要不然我就跑了。你给我死！你给我死！阿
想清楚，你要是好不了了，我就永远把你囚禁在这里，做我的小奴隶。你是谁？你绑住我干嘛？阿然，你真的不认识我了？我是你老婆啊！老婆是什么鬼名字？你快帮我解开！妈妈送我的玩具小熊呢？阿然，你现在几岁啊7岁，你连这个都不知道，怎么做的保姆啊？你赶紧给我松开！你会在这里遇见过去的阿然。难道这就是凤阿姨说的过去的夫人吗？是不是我爸爸让你绑的我？我的小熊呢？你要是给我弄丢了，我就把你辞退了。对啊，你爸还跟我说，你要是不乖，就让我收拾你。疼。呼呼就不疼了。走，姐姐带你去找你的小熊玩偶。不要。原来傅然小时候就这么傲娇了。娇姐，你要的东西还有一些食物和生活用品。不过，你和姐夫到底怎么了呀？一言难尽，进去吧。啊。姐夫这是……他是谁？来这干什么？我一会儿跟你说，你先把东西搬进去吧。啊。饿了吧？姐姐给你做饭，你先看会儿动画片。要发考卷了，记一下。看我，小山。柯南。好看柯南。如果有考不好，我被爸爸骂的。柯南到哪里去了？在我们和达村夫人到达这里之后，娇姐，姐夫这是怎么了？脑子受刺激，变成7岁小孩了。什么？7岁？那你不是要守活寡了？小声点。傅昭现在情况怎么样？啊，这几天啊，谢家在针对傅昭，好像要把他拉下台。他应该暂时没空管姐夫这边。哎，对了，你还记得我们在福利院遇到的那个阿成吗？他竟然是谢家长子谢之玉。阿成？那个成天跟在我后面的小屁孩。阿成？那个成天跟在我后面的小屁孩。对啊，没想到这个小跟屁虫竟然是这么一号大人物。夏恒啊，你想办法把他电话搞到手。并且一直在书房的隔壁看电视的这位老先生，我饿死了，还没好吗？来啦！那娇姐，我就先走了。你要是饿了的话，吃面，可别祸害人家姐夫啊！人家现在才7岁。瞎说什么呢？他都不会。哎呀，谁让你有强睡人家的前科呢？我这就走。
以后不许让其他男人进来。知道了，快吃吧。阿然，你怎么了？阿然，父亲说，做错事就要接受惩罚。你打我屁股吧。阿然，傅昭都对你做了什么？嘘，别让父亲听见，小心他把你和妈妈关禁闭。不会了，有姐姐在，再也不会有人被关禁闭了。老婆姐姐，我好难受，我好难受。阿然，老婆姐姐，你推我干什么？傅然这个小流氓，都这样了，竟然还有那方面的身体反应。阿然，阿然，你怎么了？你别吓我，阿然，阿然。老婆姐姐，啊，姐姐，我好喜欢你。阿然，阿然，喂，徐医生，阿然他晕倒了。焦小姐，你别急，慢慢说。他今天早上醒过来，突然变成了7岁小孩，但不知道为什么，他忽然就晕倒了。7岁，这是好事啊！傅总这将犯病都集中在18岁阶段，这次能回到7岁，说不定有彻底治愈的可能。彻底治愈？我能为他做什么？先静观其变，让他醒过来吧。有任何突发情况，及时告知我。还有，保护好自己，必要时用镇定剂。好，我知道了，徐医生。我一定会让你彻底治愈。阿然，我们之所以相遇，是不是就是为了告诉彼此，这个世界其实也没有那么糟糕？阿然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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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都病成这样，还见缝插针的耍流氓。阿然，阿然，都是骗人的。你说过你会一直陪着我，都是骗我的。阿然，你在干嘛呢？阿然，发生什么事了？你是谁？谁让你进来的？阿然，你现在几岁啊？关你什么事儿？出去，不然我对你不客气。傅然的心病是凤阿姨和小四，此刻的傅然虽然暴躁，却没有狠戾之气。也就是说，现在的傅然是12岁左右，正在经历丧母之痛。阿然，凤阿姨并没有扔下你，不信你看。
我妈祖传的戒指，怎么会在你这儿？凤阿姨弥留之际，特意嘱托我，让我代替她陪在你身边，继续爱你。阿然，答应妈妈，不要恐惧去爱，勇敢的活下去，好吗？我妈还说什么了？凤阿姨还说，她的阿然是世界上最棒的孩子，即使他不在了，她也相信阿然会勇敢的、热烈的活下去。对了，我妈之前告诉我，她把这枚戒指给谁，她就是我未来的妻子。所以，你就是我未来的妻子，对吗？嗯，我是你未来的妻子。我妈挑选的女孩子，一定是全天下最好的女孩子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有过很多名字，最开始叫陆娇，后来也叫过盛情、江娇。我应该叫你盛情，还是陆娇？阿然，阿然，你怎么了？阿然，我好像认识你。阿然，你醒醒！你说好像认识我是什么意思？阿然，阿然，阿然，下次醒来，你是不是就变成失血的18岁少年了？好期待呀！你要谨遵遗嘱，跟我共度一生，差1分1秒都不行。你这么疯魔的人，把自己最脆弱的一面展现在我面前，不在一起一辈子的话，很难收场的。阿然，悄悄告诉你，现在我真的好想嫁给你，不掺杂任何表演成分，不顾一切的想要嫁给你。所以你快点醒来好不好？那个一心一意爱我的夫人，醒过来好不好？阿然，阿然，阿然，是谁派你来的？是傅晨光吗？阿然，我对你这种脏女人不感兴趣，别痴心妄想了。为什么看到他这样，我的心好痛？滚！别再让我看到你！滚！哥哥，我不怪你，对我来说是件好事。傅然，该死的是你！你克死了你妈，还害死了我的小四！都闭嘴！你怎么不去死啊？对啊，活着有什么意义？该死的人是我。不看！
你看这是什么？你妈的戒指，你是谁？夫人，原谅我，在你伤害自己之前，我只能对你用药了。在这种环境下长大，谁能不疯？阿然，如果我说，在你第一次18岁的时候，我们就见过面了，你相信吗？气里咕噜说什么？说，你什么底细？不要！不要！那是你妈妈给我的。我妈给你的，骗我的人都去死！阿然，之前你容忍我一次又一次骗你，一定是爱惨了我吧？阿然，承认吧。就算你的脑子忘记了我，你的心还认识我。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一会儿你就懂了。再怎么凶，我还是18岁小屁孩。上辈子欠你的，等你清醒之后，就给我做小伏低，天天给我倒洗脚水。喂，娇姐，天大的好消息，傅昭啊被谢家的人弄下台了，他和傅晨光啊都被阿成的人软禁起来了。恶人自有恶人磨。对了，阿成电话你弄到手了吗？哦，刚弄到，发你微信上。对了，我姐夫怎么样了？继续和他玩角色扮演呗，好，没多大事。放心，挂了啊。得，天大地大，吃饭最大。喂，谁啊？阿成，是我，陆娇。小陆姐，你在哪儿？这些年你过得好吗？挺好的，阿成，我想问你要2个人。你说，能给的我一定给。我想要傅昭和傅晨光。行，阿成，谢谢你。不用客气，要是没有小陆姐你，就没有今天的我。我还想麻烦你，直接把他们2个送到玄天监狱。我过2天就过去。好，小陆姐。我们什么时候见个面？我还没结婚。等我老公病好吧，到时候带你们认识一下。我懂了，祝你幸福，小陆姐。身体挺好啊，醒那么快。吃饭吗？傅昭这个人渣，竟然会为了管教儿子，特意建了一个这样的密室。你怎么有我妈的戒指，还有密室的钥匙？你生病失忆了，忘记了很多我和你的事情。我们之间唯一的阻碍，
就是你不爱我这一点。不过没关系，我可以等，等你好起来。阿然，你怎么了？你别吓我，阿然！你到底是谁？你到底对我做了什么？阿然，你还记得你画的向日葵吗？用火点燃之后，画的背面是阴暗、腐朽、孤寂的内心。我发现这个秘密之后，你曾经问过我，要不要和你一起死？我拒绝了。你不想跟我一起死？不是的，傅先生，我是单纯的不想死。但是如果现在再问我一遍，我的回答是，我愿意，因为失去你的生活就没有任何意义。阿然，你的妈妈和小四的死，错不在你。如果没有我，妈妈就可以远走高飞，小四也不会死。人的一生有很多事情是没有办法操控的。你妈妈和小四的在天之灵，看到你这么折磨自己，会难过的。阿然，放过自己，好吗？阿然，放过自己，好吗？不会了，有姐姐在，再也不会有人被关禁闭了。阿然，承认吧，就算你的脑子忘记了我，你的心还认识我。阿然，悄悄告诉你，现在真的好想嫁给你，不掺杂任何表演成分，不顾一切的想要嫁给你。所以你快点醒来好不好？那个一心一意爱我的夫人，醒过来好不好？阿然，我来接你回家。老婆，我们生个孩子吧。我会学着如何做一个好父亲。就让我们两个小苦瓜好好相爱吧。阿然，你现在多大？很大，你要试一下吗？你好起来了，老婆，想要。老婆，我好想你。老婆，这才几天不见，你是去苦修技艺了吗？天天就知道掐我脖子，我还以为你再也回不来了。老婆，我发誓，从此以后我不会再欺负你，如有违誓，天打！我相信你。老婆，帮我解开。老婆，这里太小了，施展不开，我们换个地方吧。一会儿还有几个回合需要你配合。
老婆，谢谢你对我不离不弃。老婆，谢谢你让我看见除了黑色以外的色彩。老婆，谢谢你，遇见你，已是恩典。老婆，我爱你，毫无保留的。爱上最危险的他，怎么都放不下。算了吧，遇见最危险的他，怎么都不能够拒绝。这上千匹马，最危险的他，可是我早已经沦陷，他也知道。娇姐，阿成已经把傅昭父子关进玄天监狱了。我马上来。再怎么说，傅昭也是你爸，你大病初愈，我不能再让你受刺激了。老公，我出去买点东西，晚点回来。你来干什么？你忘了吗？我说过要来收你的命啊！嘚瑟什么？爸只是现在暂时失势，过2天就会有人救我们出去。哦，是吗？那既然这样，不如我现在就了结了你们！你到底是谁？我不记得和你有这么大的仇啊！那你还记得陈景天吗？20年前，他被你送到这儿，死掉了。是陆云清那个贱人的奸夫。说话三思啊，公公，不然就把你舌头割下来，喂给你养的那几条狗。他说话的方式好像我哥。我身为一个男人，老婆出轨，我还不能稍微惩治一下奸夫吗？说话掐头去尾的习惯可不好啊。凤阿姨和陈叔打小相爱，是你为了踩着凤家的势力往上爬，强取豪夺。可是你不懂得珍惜，在外面养了不少情人。凤阿姨想跟你离婚，你却不肯放手，最后他们2个抱憾而去，到死都没能见上一面。我是爱他的，我怎么可能放手？爱，你不肯离婚，只是不想落得一个抛弃糟糠的罪名。你爱的只是权力和体面，哪怕为此要害死无辜的人，也在所不惜。杀人了！来人啊！杀人了！你怎么来了？哥，你是来救我们的吗？你就没事了？你希望我有事？别说那些没用的，赶快把我捞出去！大不了我把兵权还给你。不昭，你用26年驯服我，让我觉得人间是地狱。但是有人不惜生命告诉我，在这个世界上，有比权力更重要的东西。你废什么话？他接近你，就是为了给陈景天报仇，他在利用你。我发现我最近最爱的一件事情就是被他利用，而且是狠狠的那种。
誉王陛下，从今以后你是我的生命。神经病啊！我磨了26年的刀，怎么就变成指甲刀了？老公真乖，那你就把这玄天监狱被诬陷的人都放出来吧。遵命，誉王。放开我！放开我！走，嫂子，救救我！我还不想死，我不要一辈子待在这里。哥，老公聒噪，不如我们回家生一个小阿然出来玩，好不好？好啊，老婆。